全屋定制踩坑最多的不是板材环保，而是餐边柜。大品牌用套餐忽悠你，定制满墙餐边柜；小品牌用板材掩盖设计缺陷。你要是真信了导购说的尺寸随便定，等到入住了才是把你坑到哭。今天老孙就把餐边柜的台面深度、锅道宽度、冰箱尺寸咋选都讲明白。先说台面深度，标准的餐边柜至少要留出2个手掌并排的宽度，低于这个尺寸，微波炉、咖啡机这类的小家电根本放不下。至于现在很多设计师都把尺寸设计到60厘米，根本不合理。冰箱一开门，过道宽度根本过不去人。餐边柜和餐桌之间至少要留出800的宽度。那重点来了，既要保证45厘米台面能放小家电，又要留出80公分过道不挡路。选冰箱就是个难题，有没有刚好卡在这个尺寸的冰箱？今年美的还真给出了标准答案，专门为餐边柜设计的45厘米超薄款，刚好卡进标准柜体，全屋定制，不用多花1分钱。但是这么薄的冰箱，咱也是头一次见，质量行不行？容量会不会打折？价格是不是很贵？带着这些问题，咱们一起来看看。先看外观，颜值挺高的，肤感的面板，看我这么摸也不打沾指纹，打理起来跟家里的大理石灶台一样容易。咱来量量，确实是45厘米的尺寸，对比咱原来的超薄嵌入式冰箱，薄了一盏呢。开合跟我的特斯拉欧翼门一样顺滑。再看看容量，它这个层板有33.7厘米的深度，放红酒也没问题。我拿来了我平时1周吃的菜，都放在了里面，也都能放得开。其实除了容量，这台冰箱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它分区很特别，左餐右厨的方式，跟书包多了好几个隔层一样，能把零食饮料和生鲜分开放，这样找东西的时候不用把所有的东西都掏出来。像这个隔板可以根据存储东西的不同改变使用高度。美的的设计师还是很懂生活的，冷冻区能达到零下30度，跟东北冬天的室外温度一样，食材能保存挺久。净味上，冷藏用的是 PSC 加，冷冻是 PT。再就是大家担心的做工问题，虽然冰箱尺寸薄，但是这方面也没有偷懒。美的427用上了中置制冷系统，把蒸发器放在了中间的夹层，相当于减少了公摊面积，还给你更多的套内面积。不减配的同时，让尺寸更薄了。总的来说，今年美的427的出现还是非常惊喜的。节能补贴以后，5000左右的价格也还行。如果是准备把冰箱放在餐边柜里的朋友，可以关注一下。